各位同心学员，大家晚安，大家好。今天是我们台湾政府初级班哦，初级班第一堂课，台湾法理法理台湾。那我们看一下官网，各位，我相信上课那么久之后，可以了解到我们官网这边其实陆陆续续要新增一些新的东西进来哦。来，讲师先跟各位讲一下，贴到这个活动公告这边，点进来之后，我们看到。这边有活动写真跟新闻公告，这右手边这个地方是焦点专栏哦。这个地方，各位如果要了解台湾政府的话，其实我们官网有很多很多的资料都可以了解哦，像观察站啊、国际媒体哦、官司案，包括2013年华盛顿 DC 酒会跟记者会哦，还有天皇的祝寿团啊、新闻报道哦、联合国的部分。再来是每年的靖国神社参拜啊，慰灵祭，8月15号跟12月哦，好，再来是这个国际宴会哦，记者会，再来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哦，它已经确立了台湾地位哦，其他的像深入发理的这些哦论述，这边哦都可以看到哦，大致哦，那黑熊在这个地方。黑熊部队，好，老师看一下。好，我们官网看到，那官网的网址很好记哦，各位，你要看一下哈 ，usmgtcgov.tw 哦，各位你输入之后就可以看到这里面详细的内容。那上课的影片内容呢，各位你可以到上 YouTube 哦 ，YouTube 这搜寻的地方，你打上台湾民政府影片。按搜寻之后，这有两个选项啊，欢迎你去订阅。那订阅之后呢，旁边哦，各位，你订阅旁边一定会有个小铃铛哦，小铃铛你把它按好之后，那随时有新的影片上传，你就可以哦，随时跟上来哦。那我们每一期初级班、高级班的影片，我都在这个地方哦，台湾民政府影片这边播放清单都可以看得到哦。好，包括。经典哦，包括直播哦，直播是另外一个哦，现在直播这个是在这个地方哦 ，OK 哦，好，来我们看一下 PowerPoint 的部分。台湾法理，法理台湾，各位，什么是台湾民政府？今天你会来上课哦，了解一下台湾民政府的内容哦。其实很欢迎各界哦，包括海内外的朋友们哦，都可以来这边上课。那台湾民政府的来源呢，是根据哦，它的成立是根据战争法哦，由美国军事占领地的日本大人，就是本土大人成立的台湾民政府哦。民政府的这个名称是根据战争法里面，可不可以说？会用讲用台湾共和国，还是台湾临时共和临时政府哦，或者台湾建国哦，台湾独立政府、台湾主体政府会用的吗？袂用的哦，因为这个民政府、民政府是根据战争法哦，战争法啊，战争法内底有民政府，民政府顶头是啥物单位？军政府哦，啊，有啥物？这個民政府甲军政府就是战争。的阶段吼，战争化的阶段，伫个占领军进入占领地时阵，这第一开始吼，当然伊爱先事先占领，占领之前一定是有发生啥物代志，战争。啊，台湾这所在有参加战争无？有哦，有参加战争。在当时咧，伫1941年的12月7日哦，迄天，我迄天就是讲。日本帝国伫珍珠港吼，珍珠港发动奇袭吼，大家讲偷袭珍珠港，敢是偷袭？唔是吼，因为日本有发电报吼，所知也是有发报两届哦，发电报发出了，伊这电报唔是讲像蒋介石因讲发一个文吼哦，伊叫。1941年12月7日，国民政府主席林森发的文，结果是蒋介石
宣战，不是安尼。哦，战争法内底这个发布宣战，一定是几年几月几日几点，哦，哪个政府对哪个政府，哦，国家对国家宣战，宣战的对象是政府跟政府之间，老百姓是不是战争的主体？不是，哦，老百姓是等于是说跟着国家，那当然轰炸子弹跟飞弹，炸弹会不会长眼睛？都分哦，哦，我专门炸政府的军，哦，然后老百姓会不会受伤？一定会，民法，哦，但想讲台湾那种战争有啊，当然有啊，吼、哦，但简报内底就大家做参考来看吼。在1941年12月7日，哦，日本帝国奇袭珍珠港，哎，讲崩啊密密麻麻，吼、哦，这。隔天美国时间是12月7日，哦，因为当时总统是罗斯福，哦，罗斯福伫美国国会发表演说，哦，谴责，啊，谴责了后就是由美国的国会决议向日本帝国宣战，哦，我们其实美国总统直接宣战，国内美国要注意哦，美利坚合众国它的整个运作就是国会决议之后。由总统来宣告，那他总统是负责什么样的？他的职务是负责什么？外交，最主要是外交哦，主要外交，包括他是美国军队的一个三军的统帅哦，所以这个方面，各位你要有一个基本概念哦，不是说啊、总统全部都管，没有，他是负责外交的方面，包括军事哦，那副总统。是美国政府里面权力最大的，为什么？他负责监督总统。那在美国国会里面，他还拥有什么决定性的一票？当参议院跟众议院票数平手的话，那美国副总统他的一票就决定什么？决定性的一票。哦，所以美国副总统，各位你要记得，权力最大是美国副总统，而不是美国总统。大致要了解一下，然后最近有发现一些国内外的一些新闻、哦、大概等一下跟各位来做分享。12月8日，美国国会决议向日本帝国宣战，宣战之后呢，台湾有没有加入战争？当然有啊，哦，因为那个奇袭珍珠港之后，当然后续哦，在台湾这佛罗摩沙岛屿上哦。有从屏东高雄起飞的零式战机飞去哪里？是飞去夏威夷？不是，飞去菲律宾克拉克空军基地。当时谁在领导？麦克阿瑟将军领导，把整个克拉克空军基地的飞机全部炸光。麦克阿瑟很生气，他就觉得好可恶、哦、所以他其实多多少少对台湾这个岛屿有一个基本上一个心理上。恐惧也好，厌恶也好，其实他心里面也是影响到后来1945年的4月1日，哦，他采取那个美国尼米兹哦这个先生的建议，采取什么跳岛战争，直接跳过台湾，直接打哪里？冲绳哦，所以1945年4月1日这一天很重要的一点，它是关键性哦，因为什么？刚好那一天1945年的4月1日。日本天皇昭和天皇陛下在当天颁布的行宪诏书，按照万国公法、哦、日本天皇他取得台湾的所有权，那透过皇民化把殖民地上面的人民同化之后，在1945年颁布行宪诏书、哦、行宪诏书把大日本帝国也就是明治宪法实施在台湾之后，台湾就在万国公法这个架构下变成了日本天皇，也就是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领土。所以后来、哦、就算1945年10月25日美国委托蒋介石透过一般命令第一号指定蒋介石来台湾帮美国军事占领，但是军事占领有没有把
台湾的所有权移转给蒋介石或者移转给美国，有没有？并没有，因为战争法跟万国公法里面很清楚的明示了，哦，战地不得移转主权，哦，所以台湾目前是不是中华民国的？不是，中华民国是蒋介石来台湾所带来的一个附属品，哦，因为美国他是指定蒋介石这个人，你要来台湾帮美国处理事情，而不是指定 Republic China， 不是指定中华民国来台湾帮美国处理台湾的，并不是，哦，因为中华民国它是一个政体，哦，它的国体还是遗留在现在中华人民共和国那片土地上面，来的是管理的机制，哦，所以这个地方有没有因为战败而割让，并没有，哦，因为等一下会跟各位来讲，哦，所以来到这边1945年的10月20号之前，一定有一个程序，什么程序？签投降书。什么时候？1945年的9月2号。9月2号之前呢？8月15号，那天皇他有接受什么？波茨坦宣言，包括盟军的一个哦内容，他就向什么美国投降？其实最主要是向美国投降，并不是向整个。所以各位你要知道，对战交战国的双方对象要清楚。美国为什么是旧金山和平条约里面它是主要的占领全国？原因很重要，哦，因为它是独自用武力征服大日本帝国，其他国家有没有来参战？并没有，哦，像大部分的欧洲国家都在哪里？都在欧洲打仗。哦，那是一个战场，非洲也是一个战场，太平洋战区跟中国战区，哦，中国战区最主要在一般命令第一号里面，中国战区是向蒋介石投降，但是满洲国就是现在的东北，哦，中国的东北是由苏联占领，哦，等一下有一个大面的图跟各位做分享，哦，好，那来到这里，蒋介石来到台湾，他没有设立军政府跟民政府，当然有，哦，民政府就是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也就是后来1946年1月12号把本土台湾人的国籍由大日本帝国改成中华民国，也就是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他并没有用台湾民政府这个名称，但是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他就是中国军政府在台湾设立的台湾民政府，它全名是台湾澎湖列岛中国民政府，但是它里面的成员有没有本土台湾人？没有，全部都是中国人。哦，那军政府它有没有用军政府名称？并没有，它是使用警备总司令部，就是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上面就是警备总司令部，跟李宗国打洋灾难警备总部嘛。警备总部它原来应该要使用什么名称？台湾澎湖列岛中国军政府，我们就知道现在在中央东路警政署前面那个喜来登饭店，以前就是警备总部，哦，在拷问犯人的地方，哦，我在上个礼拜，哦，在高级班我听那个课程，哦，来套前北摆在这一边旁边可以去再摸老虎，这边没有下雨，哦，OK， 没问题哈。我上礼拜高级班，我看就是线上直播嘛，就是我们台湾民政府蔡讲师哈，在那个白色之恋有提到，哦，原来喜来登饭店是警备总司令部在那边专门拷问，有很多不明不白死在那边的人很多，但是现在很多国外的来宾啊，还是各公司行号来喜来登饭店住的人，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很多人不知道。还有哪一个地方？重阳大桥，重阳大桥下来接百灵桥，右手边那个地方，哦，就是蒋介石在台湾设立的情报局，就是在那个地方。哦，很多很多事情，其实蒋介石也透过哦上班，其实很多朋友也好，包括长辈也好，多多少少跟我讲。
哦，台北是台北市这个所在，以前是什么叫情报局啊？迄是迄什么所在？迄所在啥？那现在还在不在？改建？为什么改建？当然有他的缘故了哈，因为什么？他的任务也已经到了。那前几年，像2015年、2014年，陆陆续续在全台北，他的总统府，包括行政院，他有发布很多组织废除的条例。为什么组织废除？因为有台湾民政府2006年12月4日的控告，所以陆陆续续像美国，他在各方面。大家会想说，为什么等那么久？其实原因，各位无缝接轨，和平转移，他就必须要慢慢慢慢来，不能一下子马上就翻盘。哦，各位知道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我们把脏的衣服突然加漂白水、加洗衣粉，会不会产生化学作用？会不会？当然会。哦，所以。你如果加那个强烈的去污剂，甚至还会产生喷发的反应呢，所以那个会有反弹。美国希不希望？当然不希望，他慢慢就是当然要透过时间。所以各位要记得，就是静待佳音，这个很重要的一点。然后再来是什么？法理至上，我们是法理站得住的哦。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还有台湾要正常到。国际社会跟世界接轨的话，唯一就剩下这条路，法理的路、哦、所以台湾民政府成立，我们要知道，蒋介石到台湾，他当然也有按照战争法来成立，但是他成立的名称并不是民政府跟军政，而是警备总司令部跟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那后续他做了很多事情，我相信各位你心里都有数、哦、包括228什么时候？1947年2月28日，今天几月几号？2月1日。哦，我们回想到70几年前，哦，60、70年前，台湾这发生什么事情？各位，2月28日不是一个口号，我们要把它正式一个名称，一个事件要证明，把它证明什么？台湾大屠杀。哦，因为当时这占领军，这中国占领军来到台湾。是不是靠他们自己国家的军队的船舰来？并不是，是美国用军舰40艘把3000名的中国占领军搭乘这个登陆舰哦来到台湾。来到台湾之后，很多事情都冲突哦，包括我们当地本土人，他看到哎、欸，我们自己国家的军队。穿得很整齐，光鲜亮丽，精神雄赳赳气昂昂。结果号称战胜国的祖国，竟然穿的衣服军队，就是看起来就很破烂，哦，收破很像收破烂，然后肩膀上还挑着扁担，哦，锅碗瓢盆，还有什么东西通通都带来，哦，来到这里也跟这边也异常的脱轨，哦，美哈。来到这明明看到迄个水道水，哦，不是水龙头哦，水道水迄个水道头，哦，水道头的水道头，大家记，不是水龙头，哦，所以来讲水龙头啊，这叫做台语叫做水龙头，不是水道头，水道头，哦，流水的道路，水道，水道头，哦，差一边用奇怪奈无水。哦，无水啊，啊，就走去迄个五金行，甲个头家就大细声。啊，为啥我菜无水啊？大家水道头水龙头打开，为什么没水啊？哦，啊，头家就歹势讲，㖏，伊就加穿加多歹硬，敢讲一加加讲话，佫去向拍。哦，迄中国人的军队以前来拢真歹，口气真歹，伊就意思就。哇，真辛苦啊！但是蒋介石的军队实际上是什么？战败的战胜国，怕输仗啊，赶快给我日本的军队快消灭！为什么日本军队要消灭蒋介石跟毛泽东？因为对正常的南京政府，也就是汪兆铭、汪精卫这个中华民国政府，对他们来讲，他的立场来讲，
蒋介石跟毛泽东是叛乱集团，哦，所以日本会进入三次进出中国，并不是侵华，各位要记得，日本帝国这个国家，哦，也就是我们土地所有权，我们每个本土人归属的这个国家 ，Empire of Japan， 它是按照万国公法所由皇帝写的大日本帝国，它宪法是根据万国公法，哦，各位印象当中是不是有明治维新？明治维新很重要，明治维新它是很多一群武士，大家想说武士是武士刀拿起来打打杀杀，并没有，印象当中这些是影片，这些电影给我们的印象，但是我们要记得，我们看到暴坊将军有没有那个 Z 台啊，哦，第四台那个 Z 台有一个暴坊将军，那是代表过去大日本帝国幕府将军。那幕府将军他有一个什么？各幕府之间有一个重要的协调者。各位，我们要记得这个协调者负责南宫公户府监公这收银啊，他这仲裁这两个上啊，大家是玩 game 嘛，玩 game 啊，你怕我台你，我织田信长你丰臣秀吉我杀你，然后他是德川。哦，然后大家杀来杀去，但是解决这个纠纷是谁？天皇。哦，天皇当时在代表国家，天皇的地位，他从2500多年前一直持续到现在，每一代每一代相传，有没有改变？有没有换别人？所以说，哦，马上，明朝换清朝会不会？没有，他是代代相传。哦，所以我们看到日本的国歌叫做《君の世》。皇帝是代代相传，就是君之代。哦，让我们知道，天皇在今年的四月、五月的时候要做什么交接。那现在的天皇，各位，你知道他怎么称呼吗？平成天皇陛下。为什么？今年是几年？平成31年。你可不可以用民国188年哦？他哦，中华民国最多到几年？民国38年，他的中华民国的哪一大，他的月历日历用到什么时候？中华民国的月历是在，他是用到1949年的9月30号。为什么？10月1号就变中华人民共和国了。他的国体叫做 Republic of China， 但是政体变了。哦，毛泽东他。在过世前，他其实他有跟周恩来讲到，他做了2件措施：第一个改国号，第二个改国旗。为什么？国号国旗如果没改的话，各位同心学员，包括那个直播的哦，这些观众，你想想看，毛泽东当时在北京天安门成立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政府，他成立的时候。如果以中华民国跟中华民国现在在用的这个青天白日满地红的旗帜，如果一样在使用的话，请问流亡在台北市这个全益台北还有没有生存空间？有没有？没有生存空间，哦，完全无法动。为啥？伊安怎改？伊也卖改名，卖改迄个旗，讲实在，无路去啊！传播取代，其实他这个地方，我们想想，他其实蛮有趣的，哦，很多人就是想说，哎，我要自立门户。其实这自立门户是好事还是坏事？各位想想看，哦，像我们去早餐店、午餐店，哦，甚至自助餐店，看到很多菜单，大家会有什么选择性障碍？台湾人有一个给世界一个很不好的印象是什么啊？大家拢足无点钱，今仔国民党半暝啊食西瓜变民进党，啊后面想想唔对，我变时代力量，啊后个月变新党变亲民党，啊拢无满意，我变共产党。哦，你看迄彰化，彰化碧云禅寺一丁，迄间阿强嘛来租的，唔是的，是当地遮个人伫庙。来对碧云禅寺成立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共产党，中国
共产党的迄个哈人民解放军总部，有听到无？听了了，哦，为什么要听？当然爱听。这是美国的文章，对，美国的政策，各位要记得，在台湾部分，各位在2006年，美国的国务院副国务卿佐利克首领，他就一再的重申，哦，当时那个政府官员他在讲，他用到台湾的时候，他使用的名称不对。佐利马上制止他，你使用的名词不恰当，副国务卿欸。他说这个地方台湾能够加入 APEC、哦、是因为我，他就是说佐利克，是佐利克佐利把台澎金马关税领域这个部分把它加入 APEC、哦、WTO 是当时2006年给的，但是并不代表美国支持台独哦，所以台湾可不可以独立？不行，美国心里很清楚，台湾是谁的土地？天皇的土地，只是因为天皇他代表大日本帝国这个国家，这个国家因为战败后哦，现在的日本政府成立，那原来的帝国政府被解散了，帝国政府解散。帝国议会也解散，剩下谁在看守大日本帝国 Emperor Japan？ 剩下天皇一个人，他的臣民跑去哪里了？现在的日本政府底下这些国民人民也好，各位要记得，他们是不是行命？原来帝国政府的帝国的臣民是不是并不是？他是口库命国民。因为他使用的是和平宪法，是修改的大日本帝国宪法4跟9条之后的新的政体，叫做日本政府。但是国体一样是在大日本帝国里面。但是我们台湾有没有变？有没有变的身份？身份有没有变？并没有变。哦，我们还是一样在大日本帝国里面。我们有没有变成战胜国？我们变成战胜国？没有，我们还是战败、哦、所以这些征服者来到台湾，他们很清楚，我们台湾人一看就知道，我们外表，我们外表，我们跟这些中国人在做接触时，他很清楚的，他看到我们，别人时代都说他们的语言嘛，我们讲得很高兴啊，然后看到我们，哎，你好，哎，为什么他看到我们会马上变？因为我们身上DNA， 我们三毛说是咱就是本土党，咱不是中国人，足清楚。但是咱的身份有法度表白无？普遍来上，即马大部分提证件无法度证明咱是党。除了呢，台湾政府的晶片的身份证，哦，因为呢，他是要提出什么日治藤本，哦，大日本帝国台湾总督府那时候根据万国公法。把整个福尔摩沙跟 Formosa and Pastoris 岛屿上的人口做表格调查，整个写的很清楚，造册哦，这些造册的资料就是户籍藤本哦，那户籍藤本它的现在在各个全台北的户政事务所里面，这个用毛笔写这个户籍藤本，各位是不是正版？他是用影音本，其实大部分像地震资料、户政资料，其实当时在台湾的两师的关东军，也就是帝国政府的军队的军人，哦，那时候回那个北海道本州、四国、九州这地方的时候，也就是现在，其实对我们来讲是我们的内地，哦，这些回去每个人只能带多少的东西？2公斤的东西，身上可以带多少钱？1000块。怎么办？他们没有吃饭，他们把这些户政、地震资料分配出来，然后放在身上回去。哦，这些资料我记得有一次在初级班嘛，我跟各位讲，就是在日本一个箱根图书馆里面保存。
哦，这些有关台湾地震跟户政的资料，所以前一天变成了台湾很喜欢篡改帝国政府所留下的东西，台湾总督府的东西，包括他的石碑，甚至把神社、鸟居都拆掉，改成庙宇。蒋介石来台湾跟郑成功一样，大量的屠杀本土台湾人。郑成功是来到台湾杀平埔族、台寮寮。哦，啊，在告等，郑成功之前是不是荷兰？荷兰在台湾，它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教堂都被郑成功把它烧掉，然后什么改建庙宇。所以我们想想看，这些庙宇它拜的为什么是导师？是那一片土地，中国那片土地的人，那本土台湾人的神跑去哪里了？哦，像地基主啊，哦啊，那叫啥？其他的找一对比，拢找一小庙而已，大殿庙拢拜将军，有没有？拜将军、三太子、妈祖，那是不是那边的？都是那边的。哦，关姓帝君，关姓帝君是啥？关羽啊，关羽是那边的吗？还是这边的？那边的。我们自己的信仰跑去哪里？哦，那在这个土地上，最早在这里经营整个，包括让这片土地繁荣昌盛，是形成一个世界贸易中心、经济圈的，是哪个国家？各位你要记得，在公元十三世纪的时候，哪一个国家来？日本、日本来个家来。哦，啊，为啥登基啊？因为当时那个德川幕府，他实施什么锁国政策？锁国政策刚好是明治维新之前。哦，坂本龙马刚好也在那个时段。哦，包括明治天皇，他也经历过那个锁国时期。哦。那这个锁国阶段呢，就是在海外所有的日本人都要回去，哦，因为当时有什么萨摩藩那个藩主，他有很大的权力，就是住在萨摩藩的人，他如果在外面，他必须要回去，而且他什么很慎重跟藩主讲，他比如说他要去东京，他要写很像公文这样呈上去给藩主，说给萨摩藩的藩主说，我某某人。我要去东京求学，要写。藩主说：“哎呀，可以，你可以去了，才可以跑去东京。自己的国家哎，在萨摩藩要跑去东京，都要写申请书给藩主。何况德川幕府他实施这个锁国政策的时候，在台湾经营的这些日本人，要不要回去？当然要回去了。那台湾的经营权交给谁？”交给荷兰，荷兰当时怎么样？他这边经营每年要向德川幕府进贡30,000匹的鹿皮，什么鹿？梅花鹿。哦，所以这多多少少这些连关系，各位要把它串联起来。等一下会简报跟大家讲。那接下来跟各位讲，现在目前这个很多一些重要的消息哦，因为我们平常都是在看什么？电视新闻，但是电视新闻有没有讲到讲师等一下讲的部分？可能有，但是分量很少，大部分都在讲中国，还有不然讲高雄那个市长，其他有没有在讲？没有。各位知道1月30号下午2点多，日本的核电厂有辐射外泄，你知道吗？没有人知道。哦，各位要跟各位来做分享哦，来看一下那个上面简报这边。哦，日本茨城县这个核燃料设施警报下，哦，核子那个核爆核外泄哦，这个是当天1月30号下午5点多的讯息哦，在日本茨城县。东海村的核燃料再处理，哦，这个循环工学研究所，哦，下午2点半左右辐射外泄，哦，那当天6点半，哦，日本这边也有做一个记者会，哦，对外来做说明。这个事情电视上有没有播？有没有讲？
没有，为什么？因为都在吵那个核能发电厂有没有在营运、在启动，核二厂、核三厂有没有在继续处理，哦，就是在吵这个，所以这个会不会爆？会不会爆？不会爆，哦，所以这些事实，核能发电的，哦，这些前一台北的所谓的官员、立法委员，你如果支持核电厂的话，哦，或者你怂恿这些民众，哦，支持核电，做了很多说辞。说实在，这些核废料要摆哪里？核能发电厂的核废料摆哪里？都是摆绿岛、摆蓝屿，哦，欺负那些，哦，原住民，哦，高沙族。那这些核废料为什么不放在立法委员的家里？你这些立法委员不是很永和吗？核电厂很安全啊，它没有任何危险啊。那它产生的核废料摆在你某某立法委员的庭院里面摆，放在你们家屋顶，好不好？好不好？不好，当然不好啊。哦，就是核废料摆别人家里都没关系，埋在绿岛、蓝屿，那放在你家要不要？不要。哦，所以这些来的哦，外来政权这些权益台被说实在哦，这些立法所谓立法委员说实在蛮可恶的哦，他认为这片土地不是他的，反正乱七八糟随便做，到时候钱收一收，全铺盖移民加拿大、移民美国，甚至到欧洲、到澳洲去哦，很自私啊，说实在的哦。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我们所知道哦。像一个网红叫做馆长，他的名字叫陈时安，他目前是在新北市芦洲哦，这个陈吉思汗健身馆的一个馆长。我们听他来讲，他当时在服这个全台北兵役的时候所一段遭遇哦，让我们听一下。国军建设的时候，我代表整个陆战队打一个叫做排石弹，打给美军陆战队看哦，也是。那时候不是军官代理，那时候是本人亲自代理，那时候我也就是副排长。如果今天没有这种教育，我可不可以替我们国家争光？没有。国军战力评测，美军战力检测呢，是美国，我真的看到美国人，美国陆战队的人哦，他们穿的是军服，洋鬼子哦，真的站在旁边拿着板子，两个人哦，还有我们的一些中校哦陪同，我们就一个排，我们打排攻击给他看。哦，在我们清泉岗陆战旅的这个集合场，馆长带队，馆长带队不是军官带队哦，副排长带队，攻击发起，然后怎么打，打给美军看，美军看完之后呢，评说，台湾现在战力越来越好。来，我们继续再来听一次哦，再听一次，各位你注意听在哪边哦，他那时候有什么情况哦，来。国军建设的时候，我代表整个陆战旅打一个叫做排石弹，打给美军陆战队看。打给谁看？美军的海军陆战队看。哦，来注意听。哦，也是那时候不是军官代理，那时候是本人亲自代理。哦，那时候是精进士官制度。这个馆长，其实说实在，如果照他们梯次来讲，哦，他是我的学弟。哦，他看起来年纪很大哦，他平常我看只有健身，没有什么保养哦，所以看起来比较年纪比较大哦。其实他的梯次来讲，算我的学弟了哦。他是副排长，副排长，他当时为什么副排长带部队去受检测，而不是军官？因为那时候有实施一个制度，什么制度？各位您可以顺便做一下笔记，叫做精进士官制度哦。因为跟阿兵哥最亲近的就是士官哦，下士、中士哦，上士，甚至上士上去还有一等、二等的士官长哦，一直上去。我还曾经看过那个在火房吧，有个士官长哦，两个粗，然后上面好几条细哦，那个大概好几级的。我大概知道他做士官长已经做十几年了哦，老士官长。所以呢，这个情况为什么是副排长是士官而不是中尉、少尉？因为他就是精进士官制度，去让这些士官可以透过他的副排长的职务去带
军队去受检测。你看他去哪里检测哦？注意看，注意听哦。那时候我也就是不排除。如果今天没有这种教育，我可不可以替我们国家争光？没有。国军战力评测，美军战力检测是美国，我真的看到美国人，美国陆战队的人哦，他们有没有？他看到谁？美国陆战队的人很清楚，所以看到的时候是不是？美国海军陆战队穿的衣服是标准的制服，是不是穿便衣、穿便服去？是不是？不是，他是看到军服哦。穿的是军服，洋鬼哦。有没有军服？他称什么？哦，那个不要用哦。他是美国人，为什么？中国人很喜欢讲人家鬼哦，日本鬼子、洋鬼子，那他自己人，中国人鬼最多啊。全世界有没有很多鬼？欧美他会不会讲什么鬼？会不会？不会。他讲说，哦，这可能是那个幽灵，讲得很好，就是给那个名称听起来很优雅。幽灵有没有讲鬼？没有，都是讲 ghost。但是中国人什么鬼什么鬼，然后英国鬼子、法国鬼子、美国鬼子、日本鬼子，他也讲人家鬼的自己是魑魅，为什么？比鬼还小，谁了解？所以讲人家鬼子哦，这个不要学哈，大家知道。但是我们知道他们的习性就是很喜欢鄙视人家哦，那底是高等的啊，别人呢蛮族蛮夷哦。真的站在旁边拿着板子两个人哦，还有我们的一些中校哦陪同，我们就一个排，我们拿排风琴给他看哦，在我们清泉岗陆战旅的这个在哪里？他说在哪里？在台中。清泉岗空军基地写下来，哦，也看这些馆长，他会不会讲谎话？不会，这人我知道，我平常有时候不定期，我们一些同事会去看，其实看他这个人，就是他这个肠从嘴巴，哦，他的肠子是从嘴巴直接通到屁股，他这个人不会遮遮掩掩，讲话全部从。直反正他是直肠子的人啊，所以这个人不可能会讲谎话。还有机会场，馆长带队，馆长带队不是军官带队哦，副排长带队，风琴发起，然后怎么打？打给美军看，打给谁看？打给美军看哦。所以各位，美军还在不在台湾？一直都在啊。哦，美军一直都在，清泉岗就是其中一个哦。OK。各位，我们有看到这个去年6月29号的时候，刚好是在510事件之后，哦，郭台铭，他那时候是，其实我们有看到新闻报道说他有先入籍新加坡，哦，郭台铭是入籍新加坡，然后随后呢，他就去美国白宫跟川普会面，哦，那这件事情。川普知道，当然知道。你看，一起破土在哪里？这个地点在美国威斯康星州，威斯康星州就是在美国五大湖旁边哦 ，Madison 麦迪逊 ，Madison， 然后这个城市，这个那一州就是威斯康星州，他设立了红海的面板哦，面板厂。各位，最新消息。有没有变卦？有哦，这个我们看一下哈、哦。去年六月底有没有？去年六月底，鸿海董事长郭台铭跟美国总统川普，跟当时威斯康星州的州长 Huck 哦一起参加鸿海威州厂的动土大典。这边有写哦，投资计划有变，可能缩减规模，甚至是搁置哦。那个威斯康星大学的经营发展中心的主任哦，勒文，他批评说，鸿海投资计划根本就是一场诱导转向的大骗局哦，所以这一篇各位你要持续去追踪哦 ，OK， 大家来看一下。那这一篇呢是有关于华为哦，已经遭到美国司法部的起诉哦，这我上礼拜的时候有贴出来，但是我。本来要跟大家做分享，因为时间关系没有提到。其实上礼拜、哦、就有消息出来，就是他白宫、
哦，这司法部这边哦也有做这个报告，然后看一下内容。华为啊，华为科技。来看一下，他犯什么罪？什么罪？诈欺，中国人最高犯这罪了，哦，诈骗集团，像中华民国的台湾也是诈骗集团啊，哦，自己诈骗，然后说人家诈骗，窃取什么商业机密，共几项罪名？23罪，哦，23项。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部的发言人。哦、他这几天有提到，他说啊，我们中国没有骗，也没有偷。各位，人家美国起诉会骗人吗？一定是罪证十足才起诉啊。谁起诉？孟晚舟。哦，孟晚舟、哦，已经起诉了。他之前在加拿大还给他那个设什么电子脚镣。哦，起诉了。美国司法部于当地时间周一下午召开记者会，宣布正式起诉中国电信科技厂商华为副董事长兼首席财务官孟晚舟以及其子公司，罪名高达23项，还涉及诈欺，窃取美国第三大供应商以高百万商业机密，违反伊朗制裁令。I'm also announcing today a grand jury in New York has returned an indictment alleging 13 additional crimes.还有13项新增的罪名哦，你看孟晚舟在加拿大获得交保哦。Committed by Huawei, its CFO, its affiliate in Iran. 这个华为在伊朗还有关系企业哦。And one of its subsidiaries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The criminal activity alleged in this indictment goes back at least 10 years. 追溯到几年前？10年前。哦，他追溯到10年前。特别值得注意的是，这场记者会几乎惊动了半个美国政府，不但主打了司法部，还有商务部长罗斯。商务部长哦也出来了 ，Ross 哦。国土安全部长尼尔森哦，国土安全部。各位，我们台湾政府的那个身份证哦，包括整个国安部分哦，这部分尼尔森这边哦。CIA, Marie. These cases make clear that as a country, we have to carefully consider the risks that companies like Huawei pose if we're going to allow them into our telecommunications infrastructure. Today's charges serve as a warning that the FBI does not and will not tolerate businesses that violate our laws, obstruct our justice, and jeopardize our national security. 这个大的阵仗击中华为最近的更多，罪名比预期的更重，就是往实力打，而且将追溯到包括华为创办人任正非在内的最高层，宣告华为在西方市场的死局。同时，美国也将无情向加拿大申请引渡孟晚舟到美国接受审判。你看呢，美国的动作有大无？有大无？要制裁中国哦。他的起诉书在这里、哦、一共有28页、哦、Page 1 of 28、哦、这是2019年1月16号、哦、整个起诉书的内容，我们看到这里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我们当时在2006年12月4号跟2015年2月28号那个控告控美案的、哦、那个抬头，各位一样也是一样，是什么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哦，一样控告谁？美国哦，当然也有什么 Republic of China， 刮胡台湾哦。这个起诉书是起诉谁的？我们看上面，华为有没有？华为 Device Company 哦，有限公司底下很多哦。这边这是 PDF 档，各位你如果有兴趣，你可以把它 download 下来，28篇哦。你看底下的。有签名、哦、
这起诉书的内容，2019年1月16号 ，January 哦，这是一月十六号哦，大家看一下。好，再来，以色列研究团队哦，他有一个研究哦，宣称一年内可以完全消灭癌症，这个讯息在1月30号哦，前天中午11点57分的时候放到，他说癌症长期以来让很多民众哦。听了就会很惊慌，那现在可以松了一口气了吗？啊，以色列研究团队说，他找到治愈癌症的方法，可以在一年之内落实到临床阶段。哦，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情况哈。好，现在科技很进步哦。这个是在美国 CIA， 各位，你知道 CIA 吗 ？CIA 的网站哦 ，CIA 有里面有一个哦。台湾的资料的部分 ，NDD 哦 ，NDE 里面，我们看到它底下写什么？这个资料是2017年10月20号的。这 PRES 是什么意思 ？President 就是现在台湾机构的领导人。各位，这个 President 你不要把它翻译成总统哦。哦，中文它翻译，但是这个意思就不一样了，就是代表台湾机构。哦，在台湾关系法里面，这个台湾机构里面的领导人，你看他后面的英文写什么？写什么？蔡英文。哦，这是在 CIA 里面，哦，那个资料库里面哈，哦，看到 library。好，大概我们知道就好，因为我有真那个有机会哦，有时间的话。到那个美国政府的网站，你好好去了解这些网页的内容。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呢，这一篇是跟各位提到哦，台湾的所有权为什么在日本天皇手上？我们追溯到1895年的4月17号哦，日清甲和条约，各位你要看清楚哦，它上面写这个字。我看到很多网站网页都写《媾和条约》哦，这上面是不是言字旁？各位眼睛看一下，对不对？是不是言字旁还是女字旁？讲和条约不是媾和条约哦。很多你说你是中国人，你传承中国文化，你连你们自己国家的文字都比我们日本人学中文还来得差，你凭什么讲你是中国人？很丢脸，中文都会写错哦。我是日本人，我是日本他人，我写中文我都会看清楚，跟写英文一样，一定字要写清楚 ，A、B 还是 C 哦 ，I 还是 Y 要写清楚一样哦。你看这中文，讲和条约，公和不是媾和，媾和那个媾是女字旁，条约里面他不会去写那个女字旁。哦，中国人他是写言字旁，讲和条约。哦，什么时候？1895年的4月 ，April 17th 哦，17号，讲和条约，这个它的名称呢 ，Treaty of Shimonoseki。各位在网站哦 ，Google， 你要找到下关条约哦，中国人讲马关条约，其实它叫下关条约 ，Shimonoseki。躯体哦，所以你找原文就是躯体有个什么 city， 你就可以找到原文哦。原文内容，你们看我们这上面，这当然是当年相关条约签订的时候哦，它就是日清甲和条约什么？日本帝国战胜，它被打败，哪个国家被打败？也就是签约者要求和的那个。甲方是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乙方呢接受要讲和的乙方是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各位，甲方跟乙方，我们有没有看到台湾人？有没有？清朝清帝国甲台湾人共和，啊，所以台湾人有台湾的主权，有啊无？有还是没有？没有啊，抓头抓尾，抓头抓尾，拢无台湾人。啊，台湾人，你咧讲台湾建国迄个建国，啊要独立，你凭啥物要独立？
像这间厝，哦，咱家己住的厝，唔是咱家己买，是四大人买，家己的爸爸妈妈用家己的心血去买一间厝，买一栋厝，买土地。啊，你做囝儿是坐讲，啊咧，阮爸爸妈妈的厝，我来做决定。阮囝儿是坐参孙仔，大家投票公投决定。阿公阿嬷搁活咧哦。明仔载改换的，会用的无？四大狂妄。我昨昏搁伫网络上看一个，是建国中学，啊，即摆伫智慧财产局内底的高材咧工作的高材生。伊讲，当人会当改决定家己的命运，会当决定家己的政府，对啊，毋对？我讲你知，这种高材生读到建中，现在在。所谓的全台北的智慧财产局在工作，你就知道他的聪明才智到什么程度。他竟然讲这个话，我们很多同心在网络上 ，Facebook 上面不断的提供资料，很热心跟他讲有没有用？没有用，我就跟这些同心讲，你不要浪费时间。为什么？这个人目睭生在头壳顶，你甲讲伊袂听，为啥？我建国中学，我是高材生，我现在又在智慧财产局工作。你跟我讲这个没有用，为什么？我很大。他先生出来一个讯息，就是我就不爱听他讲我啊，我不会讲什么。你们讲的就是，你们是为了前人、以前历史上的人而活。对来说，这就是法理。法理是不是前人所定义下来，全世界要共同遵守的万国公法？我们是不是要为前人而活？不是耶，我们是遵守世界国际的公法，不是为前人而活耶。但是我们的同心很热心跟他讲，他有没有接受？我没有接受，还嘲笑一个一个讲，各个击破。但是这些同心，我相信他的心里有数。你不要浪费那么多时间在网络上跟这些所谓的网军、这些难民、高材生跟他去什么口水战。你有空有闲了，全部都宣传好了，不知道你都知道，你在这跟这些人练练，可以无伤大雅。但是你要不要把所有时间全部都啊，我就是要把你拉起来，不要浪费时间。我们外面。很多的本台的民众还不知道台湾民政府，还不知道美国军事政府一样，现在还在美国军事占领当中的台湾，两次的官司内容，包括我们有身份证，哦，包括中华民国这一本绿色护照，为什么到国外会遇到那么多事情？一下那边不能进去，那边又。不能出来，然后有什么状况，我们自己没办法表达我们自己的身份。我们讲我们是台湾人，结果我们拿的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他念台湾吗？四个字哎，中华民国，结果大家看到那中华民国，自动脑筋变成台湾，我就搞不清楚了。你看到德意志共和国就是德国，你就会讲他是德国；英国你就讲英国。为什么看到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会变成台湾身份证？我真的搞不清楚哎，到底认不认识字？难怪这个还看不懂，看的这一张，然后说啊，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这个还是外交部哎，中华民国的外交部的文件，你还要讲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现在在台湾。你还是官员，你还是行政院长，你还跑到喜乐岛那边啊？金马街现在是时刻，台湾可以独立，可以自宪。各位，台湾民众要告诉大家的，独立建国不是我们的主张，因为于法于理没有根据。哦，台湾民众是讲求法理，白纸黑字才讲，会不会自己变？你怎么变啊？别说我这1895年离现在多久了？白纸黑字
还有皇帝的玉玺盖上去耶，这个是你们中国人的祖先耶。我等下披露你们中国人所谓五千年从夏商周一下来到清朝，你们的清朝、明朝，甚至追溯到夏商周，全部都是异族统治，是不是家庭部落族人都是外来的侵略者占据你们的部落，成为你们的帝王，统治你们，你们一直就是奴隶。很多有没有汉人？没有汉人。有没有哈嘎人？没有客家人。你讲的是广东话哦，福建人哦，你讲的是漳州话，那个潮州话。各位，如果你讲语言代表你是什么人的话，各位，那就很有趣哦。讲英文的人哦 ，Good morning, everybody. My name is James. 那各位，你在镜头上看到我，我是英国人哦，是不是 ？I'm American， 因为我讲英文，我讲广东话，我就是客家。各位，没有客家人，这客家人是蒋介石来到台湾，把您洗脑，弄一个假壳子，用一个小表卡，第一面的讲我是客人，我是客家人，跟中华民国一样，他是弄一个小表卡面具，让大家我是中国人，但是拔下来，大家都是登陆他人，有没有人是中国人？哦，包括荷兰啊，什么西班牙、啊、郑成功到清帝国来，每个人都是戴着面具，有没有自己的面具一直拔不下来？我们明明有归属的，我们土地归属是日本天皇，所以我们各位，你的右手边，我的左手边墙上挂这两面图，各位要记得，它是代表台湾的国际地位。现在讲的这个部分是属于左边那一幅图，日属、哦、台湾国际地位是日属美战，日属是属谁？日本天皇。各位要看到、哦、他已经转移了，台湾本来是清帝国皇帝的拓殖地、殖民地，他移转到谁身上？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在什么时候？1895年4月17号，已经成为事实了，他没有转移，没有，有没有？因为1945年8月15号，天皇陛下他传承，当时这个是明治天皇陛下，明治大正昭和传到昭和天皇陛下的时候，有没有因为投降，向美国总统投降而把台湾澎湖主权交给美国？并没有，只是把管辖权、管理权、占领权，也就是。战争法里面，各位要记得，占领不得移转主权，所以这个主权里面有包含两个，一个是天父可以移转的主权权利，不会因为占领而割让。哦，但是这管辖权这个部分出来了，交给谁？交给占领者。但是有一个不能移转，什么东西不能移转？天父天生。不能移转的主权义务，为什么？息息相关，所有权还在谁身上？土地所有权、厝的所有权，还搁伫天皇的身躯顶。只是讲这个厝头家换上做，你知无？换美国做，美国做厝头家，逐个月收厝租，你钱要交美国，所以就美债。但是。房子跟土地的所有权是谁？抓头抓尾，名的嘛是天皇，还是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这一张也就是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的所有权状。各位，你一定要记清楚，有没有改掉？没有。会不会因为说啊，1895年签的，所以经过岁月的蹉跎，自动失效？有没有？有无？有人安尼讲哦，啊，这种人有水准无？
无水准，无菜在读书。为什么？你讲自动失焦这个人，你的爸爸妈妈在你三四十年前的时候结婚，有一张结婚证书，有没有？因为时光如梭哦，岁月蹉跎，所以爸爸妈妈的结婚证书自动失效，有没有？没呢。可以说他孤啦，结婚证书拿出来有比较旧，但是爸爸妈妈在法定上的婚姻关系有没有失效？没有啊。天皇跟台湾澎湖土地的主权关系一样在，只是说管理权这个部分转移了。在哪里看得到？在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的 B 款，他写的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rime to Formosa and Paso Dores。 这个 Japan 是指谁？是不是天皇？不是，是指在战后，就是1947年5月3号，现在日本政府它的使用的宪法是和平宪法，它等于是新的政体。它第一任的首相是谁？吉田茂。吉田茂是代表现在日本政府的第一任的首相来签旧金山和平条约。现在日本政府首相是谁？安倍晋三。安倍晋三之前好几个首相是不是一直都下台换人下台换人？其中有一个叫佐藤荣作，他是其中一个。然后再追溯上去，吉田茂，吉田茂是第一任首相。在1951年的9月8号在美国旧金山，他参与了旧金山和平条约的签约。哦，吉田茂就是代表这个地方。哦，他是甲方，乙方呢48个国家来参与签约。哦，所以就是这样的条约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简称 SFPT 第二条的 B 款，他讲的这个 Japan 就是指签约的这个人是谁？日本政府吉田茂，他代表日本政府来签约。哦，我日本政府我放弃对台湾，台湾这个所在咱是讲台湾对吧？台湾这个名词是台湾关系法里面美国总统跟美国国会所持有使用的名称，各位你要记得，包括刚刚看到的 CIA 为什么用 TAIWAN， 他是不是写 Formosa？ 不是，写 TAIWAN。 所以台湾它是美国在用的，在台湾关系法里面列很清楚，前面的四条各位有空去看一下原文，美国总统跟美国国会在台湾关系法架构里面跟台湾，但是旧金山和平条约呢里面讲的台湾是 Formosa and Paso Dores。 哦， Paso Dores 各位念发音要发音清楚，哦，你不要念拉丁文。 Paso Dores P-E-S Pes 后面 Dores， 你不要念拉丁文，还是念 Bajun 那个法文音。 No， 世界就是用英文发音。Paso Dores， 念一次 Paso Dores。 哦，澎湖就是 Paso Dores， 不是 Paso Dores。 哦，不是哦，那个不是大舌头，那个 Paso Dores。 哦，我刚刚讲那个是我在网络上我听到其他人在念的。哦，我们在这里用用台民政府要让大家知道 Paso Dores， 澎湖要怎么念 Paso Dores。 哦，当然我这个发音我是根据以前，哦，有讲是叫做大山隔离，哦，他上课有提 Paso Dores， 然后我说哦，原来是这么念，然后再去对照，真的是念 Paso Dores。 哦，那当然有其他同学还是其他朋友他念的是拉丁式的念法，那 OK 啊，无可厚非，他念拉丁文，只是他没有讲。哦，那念出来就是拉丁的发音。哦， OK， 好，题外话，来，我们看到哦，抓头抓尾有没有他人？哦，所以那么他。讲台湾是当然台湾，哦，来看一下，谁拥有，谁保有台湾的所有权？大日本大皇帝陛下保有台湾所有权。这个皇帝陛下是谁？日本天皇。再加上什么？
颁布行宪诏书在1945年的4月1号。来，我们看到 Treaty of Simonoseki Treaty 里面哦 ，Treaty of Peace， 你看它前面这几句话英文的原版，你有没有看到 People of Taiwan 还是 Formosa？ 有没有？没有哎、欸，来，我放大给大家看哦，这是马关条约哈，下关条约 Simonoseki Treaty 的原文，来让大家看清楚。His Majesty， His Majesty the Emperor of Japan， 这个就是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的英文全名，跟后面这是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的全文，他使用的是 Chen 啊，哦，这是在网站上取的。再看一下，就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跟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英文跟这个中文哦，他写的那个顺序不一样。我们看到那个顺序是不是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在前面？但是英文来讲，比较大的写在前面，哦，次要的在这里，哦，颠倒，哦，所以主要的受益者、接受者在前面。然后要把他要割让赔偿的这个人单写在后面哦。你看他底下很多哈、哦、内容。Article Two 哦 ，Second 哦 ，China cedes 这个就是割让，有没有看到？清哦，这是清帝国割让给日本。他割让什么东西？来看到这里，割让什么？完整主权 （sovereignty）。哦，他是不是割让了？后面写哦 ，right title and crime， 不是，是跟意大利和平条约。哦，这是当时那个二战后哦，那个意大利割让的不一样。哦，意大利他整个是整个一样是 full sovereignty。但是日本就不一样了，日本是 right title and crime， 就是权力哦，宣告哦，包括那个哦索讨那个部分，他就没有写 full sovereignty 哈、哦，这个完整主权各位一定要了解哈、哦，这个算比较高级的东西哈、哦，所以这个大概高级班再跟各位做详述哈、哦。好，来我们看到底下这个地方哦，很长，对不对？这个地方前面这一段哈、哦，各位第一点 A 的第一个哦，这一段是讲到那个辽东半岛的部分，这边就有关系了哦，台湾全岛跟澎湖哦，东经几度啊、哦，那个北纬哦，这个地方看看 ，This island of 哪里？哪里 ？Formosa 哦。Together with all islands， 哦，这叫做什么？它周边的群岛，哦 ，of 哪里 ？Formosa， 哦，所以你看这里，这个英文 ，Pescatoris， 哦，但是这个字不会去特意去把它强调出来的 ，Pescatoris 没有，因为英文时候很顺的就把它念过去 ，Pescatoris 这个看。哦、大概轻轻的带过去时候，你不要一个字一个字的念 ，Pescadores， 啊，听起来就是不知道怎么讲。这是英文在念的时候，哦，你大概稍微轻声带过、哦、就可以了、哦、就是 Pescadores 啊、哦，他们可以啊、哦，就是台湾澎湖列岛的部分。好，就大概跟各位讲一下。好，你看一下，这是在29号、哦、新闻，韩国要怎么兑现政见？他说什么？跟谁同意？跟谁同意？连韩国瑜都知道要跟谁同意，台湾要跟谁同意？是不是跟中国？他很清楚吧？所以我在想说，他会不会也有看我们的影片？哦，因为台湾民众的那个目标太大了。我们在2015年11月15号哦，在那个孙文纪念馆
走到自由广场第一次的大游行。哦，那第二次是2017年6月4号，我想他在台北市，我觉得他应该有知道，应该知道台湾政府，哦，所以他会不会知道说台湾最后的国际地位要跟谁在一起，一定知道。哦，所以最近我们呢发现到说美国的 AIT，哦，有一个处长，我忘了叫什么名字，他也去找谁啊？哦，对，霍英姐，哦，他找谁聊？这几天也找韩国在谈这个事情，哦，咱谈到有关于台湾的问题，哦，我看这里，哦，底下呢，高市长日前赴议会接受咨询，被询问到12条政见四年内对的最后几条，底下有很多很多，哦，太平岛挖石油，旗津盖赌场、盖赛马场，哦，不敢打包票，底下就提到了。这个报道，各位再花时间去看哦。来看，来，再来，有没有？前一台北的经济部有拍板，核能怎么样？已经拍板决议了，有没有继续延役？要不要重启？重新启动？没有。哦，所以这明明就知道核能在台湾不能成立的事情，为什么这些反核团体也好，所谓立法委员也好？弄了那么多年，因为有庞大的利益可以吃，哦，所以一直在那个，哦，那所以大概我们知道就好，哦，这个情况。各位要不要继续用核能发电？最好不要，哦，那些核废料看它摆哪里，怎么消化。来，中国的金门，哦，晋江通水，福建，中国的福建要透过海底电缆，怎么样？供电，哦，这个是在31号昨天早上的消息，哦，这个整个报道出来。金门马祖是谁的？很清楚，哦，中国的，哦，我们很多南部的朋友，哦，其实在语文的一个恢复之上，其实大家都在努力啊，鼓励大家讲台语，哦，你只要讲甲柜台结账吼，咧，哦，算账的时阵，你用台语甲柜台咧讲，哦，交谈，你就用咧得到啥橡皮擦，哦，你看用鼓励，哦，好，迷你版福建道和千本鸟居就在桃园，哦，这个消息给大家看。也其实我很在，这个不是鸟居啊，这个是就很像那个里面一个走廊这样而已。真正的鸟居，等一下讲师给大家看哈，哦，这是在桃园最近的消息，哦，知道就好，时间不够哈，哦，来再来。中国人很喜欢到处随地大小便，你看一下他最近发生的事情，在路边尿尿，你看发生什么状况？随地尿小便就被蛇咬到，有没有？哦，很多哈，哦，情况大家看一下，博君一笑了哈，哎，靠北困起，笑笑。选择性障碍，我刚才讲说，现在其实台湾哦 ，Chinese Taipei 这边党派搞不好比这个还多哦，200多个党派吧，哦，能罢会动，那党都会废掉。他们的法律很奇怪，那个党没办法消灭，哦，所以你看建国党，建国党为什么当时都是 高端分子，什么研究生都进去啊，博士啊，那为什么没了？就是民进党派很多人去建国党里面，然后开会，然后怎么宣布解散？结果党派都会解散，他们的权力太配，党派不能解散，哦，很多你看光早餐店那么多菜单，哦。你头壳火气无？台湾即马嘛同款，政党抢较济啦。今仔想想诶，食豆奶，后日食哪？食米奶，啊，要搁换食哪？食牛奶，啊，食饭，啊，食面，啊，
食蛋饼，我毋知影食啥，刚看这个灰啥啥，今仔想想的，哦，国民党支持一下，明仔民进党，啊，外界人会觉得我们台湾是怎么样？头壳歹去，认知障碍，所以美国人他对台湾人会不会有信心？信心不够，他觉得我要信任你台湾人。一下子这个组织民在这个，然后那个又搞一个独立，那个又搞建国，然后这边今天要变国民党，后边又变共产党。美国人对台湾会不会担心？会不会担心？会。认知障碍，明明你就是本土党，然后我是中国人，猪头啊！依照教科书改，对吗？教科书对啊，对。他是为了管理方便。编了一套殖民教材，阿爷编教材的单位，各位还记得吗？国立编译馆，光国立就有问题，国家的北方啊，变逃难来到这里，流亡政府，你怎么会有一个国立编译馆？那个啥又编的嘛？哦，现在还分出来，没有国立编译馆，改什么南一书局、翰林出版社，啊来对。课纲该七遍啦，有没有跟我们讲的法理那个很接近？但是什么，还是有很多假的东西还是在里面。有没有废除？没有，他们很努力在做，可是有没有办法？没有，中华民国这个架构一直把它压着，没办法改。哦，所以教材也好，教育也好，台湾国际地位也好，你还是要回归法理这一条路才会有。你现在在体制内哦，我在中华民国体制之内要体制内改革，有没有用？无效。李登辉先生、陈水扁先生加起来20年，有编盘无？无啦，没编排。怎么翻牌？你怎么翻牌？就是你要回溯到你宣誓就职的时候，你对谁宣誓？那个青天白日满地红宣誓，底下还有一个。孙先生，你对他宣誓，然后你是在流亡中华民国的宪法体制上，你有没有办法踩在宪法跟宣誓的对象上面把它翻盘？没办法，你翻盘你就是叛国，会不会被处理？一定会被处理掉。所以一段喊台独，其实跟美国政策相冲突。美国政策就是。独立跟统一两条路都不能走。什么叫统一？跟中国共产党统一，我们就知道美国是什么立场，反共，跟共产党势不两立。因为共产党它的社会主义，它就是把资本主义那个架构全部打乱掉，有做有崩家，无做嘛有崩家啊，百姓民众的平淡。我买折啊，我卖折，我到饭家我想要买折，爱得变动，哦，所以美国它就是资本主义，它跟共产主义是对立的，所以你看它处理华为为什么全部合起来，十面打，因为它就是不要让中国这个共产党跑到美国里面，包括加拿大一样，加拿大像那个过去哦，中国要移民。加拿大这一道门，他已经把它关起来了。哦，所以这些中国人说话移民加拿大，跟你讲排队会不会过不知道，他已经把门关起来了。哦，我们台湾人祖先从哪里来？非洲东部60000年这个时间点到这里40000年，哦，冰河时代60000年前开始移民，这个脉络是什么？根据人类的我们血液细胞里面的 DNA 会不会说谎？不会说谎。我们怎么来的 ？DNA 上面编谱很清楚。那去哪里验？马偕医院，林玛丽医师，各位知道吧？但是林玛丽医师哦，很可惜，他没有了解台湾。这主要这个国际地位跟法理的论述，他跑到台独那边去了，所以我看到林玛丽医师的时候，我觉得
足可惜的，走去台独迄边去啊。哦，可不可以说台湾血统啊？所以台湾血统独立，可不可以？不行，我们有万国公法，全世界秩序的维护，终止战争，要按照万国公法、国际法。万国公法里面很重要一点就是，殖民地、拓殖地才割让，才可以割让，神圣不可分割领土不可以割让。你看，我们刚刚一开始看到，天皇已经拿到所有权了。后续1937年，他透过皇民化，皇民化就是我们知道的国民教育。中华民国来讲叫做国民教育，但是在对天皇来讲，他是对他的皇民，什么叫皇民？天皇的臣民，简称皇民，所以叫做皇民化。皇民化什么意思？教育 ，education。皇民化简称来讲就是 education， 教育 ，educate。我跟你教育，因为你是殖民地，你受到清帝国、清光荣的教育，无正常。我要把你同化，变做家己国家的臣民。天皇当然要透过帝国政府、帝国议会的决议，对台湾澎湖实施皇民化。教育成果很好，但1945年的时候，昭和天皇陛下很开心、很愉快，他看到台湾跟澎湖的臣民，大家很努力，为了国家快兴亡哦，国家会兴盛还是灭亡，这个关键时刻，大家很努力的奉献他对国家的爱。开着04飞机跟美国打仗，天皇很高兴，他就什么？台湾这个地方，皇民化已经很 OK 了，比预期的还好。我宣布把台湾这个地方把国家的宪法实施下去。他在颁布了什么行宪诏书？万国公法里面就是你取得殖民地，透过同化跟内地延伸政策。经过哦，国家或者宪法，包括天皇诏书的颁布，让台湾澎湖成为什么？日本帝国的国土，人民呢？日本帝国的臣民，标准呢？那这个土地可不可以割让？不行，就像小孩子一样，各位，我们有小孩子吗？小孩子生出来，把他去带去户口，户籍事务所登记户口。把他拉拔长大，带着他去读书。他长大之后可能，哦，我跟你跟你爸母吼，我无介意，我跟我的爸爸妈妈要切断爸母关系的哦。我明仔改姓林，我姓温嘛，明仔我姓林，会用的无？不行，因为我姓温，可不可以改姓林？不能。户政事务所户籍成本写得很全，而且最主要是什么？我的 DNA。我会说吗？我是 MEC4， 然后到这里40000年前，然后透过日本、韩国到中国这个土地里面，然后我不想当 MEC4 里面的人，我 DNA 改成他，可不可以？我要做 B 国人，啊，我 DNA 改 M3 好不好？没用的，你 DNA 抽出来，你就是 MEC4。所以你就知道中国人的祖先是什么，但是现在有 MEC4 的人在中国，我不知道，因为他并不知道在哪里，我不知道，但是我们所知道他们的历史的来源，其实他们都是外族在统治，但是我们哪会记得，我们是日本跟韩国跟中国的祖先，所以你看这个印度半岛、阿拉伯半岛这些人，包括东南亚这马来西亚、新加坡，你看因的民型是跟咱差不多。越南的人有无？咱越南、柬埔寨、泰国、缅甸，有时在遐看看的，迄民型跟咱差不多对无？对。但是咱甲中国人有差足侪哦，差足侪。因遐民型看起来跟咱就是，怎样讲？咱一看知影，咱心内甲看伊了，迄就中国人。伊无可能，咱看伊甲咱共款，啊！伊甚至因看予咱，一看就知影，迄就呾。哦，你看啊，那个平埔族、美国族，哦，
这个是在郑成功那时候交给清帝国时候，那时候调查出来的平埔族那么多，但是中央山脉跟中央山脉以东，哎，有没有出来？这个是高山哦，但是整个岛屿来讲都是 M 1骑士哦，全岛的。为什么有这条线？清帝国只有管理这个地方，中央山脉以西六个屯垦区以东，哎，进不来哦，因为高山。那个住在山上，他们很厉害，他们甚至还有现代化西洋的武器，还有翻刀，头一切就掉下来，有头进去没有头出来，所以清朝清帝国人敢不敢进去？不敢进去，所以那条线就画出来，这个是界限哦。所以清帝国当时割让的时候，只有割让西部六个屯垦区，结果他把全岛割进去，对还做错。所以他留下的一个问题就是，日本帝国他要处理这边，所以开个国际会，在1905年的时候，在讨论说这个地方是不是国家。美国代表告诉他说，这个不是国家，这个是部落。哦，看那么多，有没有？这边凯达格兰到道卡斯到洪雅到西亚雅到这边来，这个全部都是平埔族，但是泰雅族跟哦，泰鲁格到卢凯到台湾这边嘞，高沙，但是整个 M P 七四啊，有没有客家的？来看一下，哦，彭明，外地人的意思。哦，不是客家人，是外地人，外地来啊！哦，外地人的意思不是客哦。你看中国，中国有5000年历史，请问一下，有哪个朝代叫中国？有没有？我觉得朝代叫中国，我夏是不是叫中国？没有，商周、秦汉、南北朝、隋唐、宋、辽、金、元、明清。我觉得叫做中国的朝代，有没有？哇，就全部都是外族啊！你看，西乡、东夷、西戎、荆楚、鲜卑、吴越、沙陀、宋朝，他们的宋朝、宋帝国还是沙陀人呢，什么汉人？不是耶，沙陀人建的国家，辽的契丹，金的女真，元的蒙古，明的吴越。不是汉族哦，吴越是属于比较西南的地方哦。清呢，女真两次哎，女真才两次哎。哦，宋呢，沙陀人。你看这跟咱有同款无？这是不是汉人？这不是啊，这跟北部族差足济呢，这根本不是啊。哦，你看哦，他是突厥人的后裔。哦，突厥人的后裔，沙陀民族建立的。他煮吃的肉哦，看不登皮哦，这是什么？不用猪肉哦，用羊肉，不用猪肉哦，祖宗的习俗。还有啥？赵匡胤哦，以什么人？哦，突厥人，没有吃猪肉，用羊肉。这边要火灾，一脚踢翻。我祖宗怎么可能认识这些东西？用脚把它踢翻。我要让我的文献记载，那你有讲以前汉人。你看你有知道那个信回教的不吃什么肉？猪肉不吃啊。啊，那个啥，那边搁有啥物啥物宗教的？那个啥讲？袂用食牛啊，吼、哦、啊，我袂用食猪啊。你爱看就知啊，看是毋是啥物人，有没有汉人？没有。哦，你看建设差啊济，这是哪？人讲日本时代即中华民国，哦，迄时阵搁电报条，这个你毋好讲迄个电火条啊，电报条，啥叫电报条？面顶迄个线，哦，明天早上8点。哦，解读解读，解读解读，判江苏的解读。哦，你
用个客户甲问讲，为啥叫做电报条，毋是叫做电火条啊？哦，啊，为啥叫做水道头，毋是叫水龙头？哦，你甲问，你也请教。哦，哎，具体有什么再去具体，就是下关条约看抓头抓尾，有没有他人？无啊。哦，辽东半岛这个是满洲人，也就是清帝国的主地。做官阿弟，会爱割哦，不能割让，神圣不可分割领土不给割让。俄国、德国、法国三个国家，哦，提醒日本帝国这个地方不能收。哦，后来这个条约是1895年4月17号签订，5月8号生效，6月2号正式交割。交割，他派的代表，清帝国是派李金邦，也就是李鸿章的儿子李金芳，他是清帝国的钦差大臣，跟谁交接？跟日本帝国天皇他派台湾总督府第一任总督是谁？华山之计，在1895年6月2号中午，在基隆外海有一艘船叫横滨丸，把台湾岛屿跟周遭30几个岛屿，一个岛屿一个岛屿点交。所以有没有日据时代？有没有日据时代？什么叫日据时代？日本偷摕中台湾，有偷摕无？条约、白纸黑字拢落去啊，签约啊，有偷摕无？日本偷拿台湾，有没有窃据？有没有？无啊。所以起码各位讲日据时代啊，有读书啊无？有啦，有读，读唔着书，你无来读法律，哦，所以你爱来讲。2年思考期，期满后你还没有搬走，还留在台湾澎湖列岛的，把你用眼睛看成看作日本的臣民，哦，你就是日本的臣民。来看到没有？清帝国皇帝陛下跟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哦，东西不是你的，你就不能做出片面的改变。台湾进步有没有？有没有台湾政府？现在这个是不是叫台湾政府？叫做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简称 Chinese Taipei， 可不可以自己决定？怎解决？带来附属品哪产权？我去拜访你，我带盘手，我去盘手，啊盘手就炸啊！你有法度讲我？你盘手会卖买这个盘手，卖买迄个盘手的吗？没用的啊！啊，不要发电。所以说台湾人可以决定自己的政府。蒋介石带来的流亡中华民国，包括1949年11月1号之前的中华民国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可不可以由台湾人决定？可不可以？占领军上面来把咱占领是战争法，都已经领出来，就是征服者就是占领者。可不可以我们台湾人决定？哦，我外美国人占领。我要德国人来把咱德国人把咱军事占领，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不行呢。所以说，台湾人可以决定自己政府，这句话是错的。这样过年有难过点哦，美国我不，我不要美国占领，我要中国占领，可不可以？不行。二次世界大战很清楚，就是美国独自用武力征服日本帝国。白纸黑字就清楚，啊！这我不爱做日本，我不爱做日本人，我要做清国人。啊，你要搬走啊！因为台湾朋友当时这张纸都落甲足清楚啊，和平刚好调了，已经搞清楚，就是清帝国甲日本帝国皇帝甲皇帝签约嘛。哦，所以有人讲要变51州，够有可能？土地是日本天皇的，美国。可不可以把台湾变成51州？不行，土地、人民，日本天皇的最有资格，在1898年，也就是1899年签的美国跟西班牙的条约里面，西班牙殖民地菲律宾、哦关岛、波罗的哥跟古巴割让给谁？美国最有资格成为51州的波罗的哥。波罗的哥有没有变美国51州？没呢。
因为美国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国会已经决议，美国50州之后不再增加海外领土，请你要写下来。美国不再增加海外领土，在二战之后，美国国会已经决议了。所以美国国旗会不会再多一颗51颗的星星？星条旗会不会再改？不会。所以你在网络上如果在看说，哦，美国家是51州，然后美国国旗改51个，还真的有那一面图哎，会不会？不会成立。哦，这些人就是人家讲的小屁咧，无读书的，他会比美国国会大吗？哦，美国国会所做的决议，包括台湾关系法视同宪法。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对台湾的占领权的延伸，可不可以把它废除？不能废除。刚刚有讲台湾关系法前面4条，美国国会、美国总统，它是整个架构。哦，就是美国跟台湾的这个关系。那为什么英国、法国、德国，甚至是中国，为什么没有台湾关系法？他们不是主要占领全国，就像和平条约23条 A 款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principal 什么意思？主要的占领全国。没有 Republic of China， 很抱歉 ，Republic of China， 中华民国也好，中华人民共和国也好，在1951年的9月8号，并没有受邀参与旧金山和平条约签约，为什么？因为中华民国在1951年9月8号变成了流亡政府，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是1949年10月1号成立。哦，1945年的8月15号，日本天皇投降，9月2号投降书，10月25号台湾这边就是什么友善的占领。那我们再看哦，1951年9月8号，中华人民共和国他可不可以参与旧金山和平条约签订？不行，他是还没出生，没出席的，战争已经结束了呢。天皇都宣布投降，9月2号投降书签了，整个日本从北海到本州四国九州全部都有人分配占领，包括靠近韩国的独岛、主岛、Okinawa， 这都有，都占领好了，全部分配占领好了，包括越南、包括中国战区、满洲国都有人占领了。之后才有1951年9月8号旧金山和平条约签订。前面的3天，9月5号，杜勒斯他召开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会议。哦，这是大概时间点要聊。签约之后，这48个国家签约了，有3个国家，当时全世界有51个国家，有3个国家没有参加，哪3个国家？第一个苏联 ，Soviet， 为什么没签？他看那个旧金山和平条约条文里面没有讲到北方四岛，跟苏联有关系的，他看一看，搞我无关系，以后我想签，我不要。印度有没有？他没去，他是主张台湾澎湖要还给中国，可是条文没有写，他是要讨好中国啊，讨好中华人民共和国，有没有用？没有用。中华人民共和国不领情，甚至什么，印度跟中华人民共和国还打了很多次的边境战争。哦，所以这陆陆续续要知道，讨好中国没有好处，中国人也得让上。弄野蛮民主义，那假的一头礼仪之邦骗你的啦！礼仪之邦，真正礼仪之邦是日本，日本才是礼仪之邦。你看啊，其他对啊，啊你啊大啊头啊头强咩，顶加强咩都立落来，那头应该顶头哦，做得很详细，服务很周到。你看看，你只要去问一下，去国外旅游，第一个选择哪个国家？人最多，每天早上人最多回来的国家是哪个国家？桃园机场也好，松山机场也好，还是高雄小港机场？你大家去问一下，
哪个国家去的人最多？日本，日本的国家好赞。哦，所以大家要了解哦。OK， 来后面你看到天皇主权部分，天皇1895年4月17日签订的条约，取得所有权，经过国际会议哈，05年到15年。这个05年他开了国际会，美国代表跟他讲说，中央山脉以东是高沙的部落，你可以透过战争征服他，然后呢纳入管辖，因为部落可以透过战争征服他，但是国家可不可以？如果是神圣不可分割领土，如果中央山脉以东是国家而且神圣不可分割领土的话，基本上按照万国公法，台湾全岛是只能收中央山脉以西，以东就不能收了。但是可不可以收？可以啊，它是部落哦，没有主权，所以可以征服它。花了10年，为什么花10年？日本帝国军队足强的啊，为什么开10大？一边是武力，一边是安抚。日本天皇把他的皇族，也就是中华民国那个华族，也就是天皇的贵族，把他的贵族的亲戚嫁给高沙的部落，所以高沙部落里面有天皇的血脉，所以各位你要知道哦，天皇也贵也亲族，啊，搁里对一部分的高沙族呀，哦，所以各位你要知道哦，花10年完成。台湾主权建构在什么时候？1915年，请你要记得，1915年完成台湾主权建构，到1937年就是皇民化，刚刚各位讲的 education 哦，4月1日哦实施皇民化的教育运动，到1945年4月1日颁布行宪诏书，你看这是不是上课？是不是上课？对吧？他们有在上课哦，这是世界地当时地图，刚刚我跟各位讲。中央山脉以东是不是沉在海里面？以前国民党讲，哎，这地图，以前吼，阿未来时，就是台湾甲西部这个所在，才有土地这边的，沉的海，后来才浮起来，对啊，唔对？唔对啊，各位，我一开始头我有甲大家讲啊，土地刚浮起来，原来就有啊，有啊，伊讲以前沉的海，后来浮起来。不是的，这以前就有啊，哦，所以你要知道对不对，你要去做对照哦。好，只是哦，1922年2月6日，华盛顿的海军条约界，这个叫做另外一个名称叫五国海军的裁军条约哦，日英美法意第19条里面有条例到说台湾。是日本，台湾跟澎湖是日本帝国的土地，所以这个地方你要了解到哦。好 ，OK， 这是哪边？各位，我来讲的中山桥、圆山大饭店、里明店、下卡街，这周有拆起来哦，拆掉起来。桥墩放在哪里？放在过去讲的圆山乐园、儿童乐园跟圆山动物园那个空地呢？他有拆起来。谁任内？前台北的马英九先生担任台北市长的时候，把它拆掉，中山桥拆掉。哦，还有一挂叫鸟居哦，鸟居旅店哦。中国5000年历史，你看这一张地图是那个1894年到1911年的亚洲地图。你跟蒋师讲中国在哪里？有没有一个国家叫做中国？有没有？有哦。有没有叫中国？有没有？有中国叫啥？大清国。有没有？有没有中国？无呢。哦，中国5000年历史谁说的？大清国。啊，有中国无？台湾是毋是中国的？地图就足清楚的，是日本帝国的啊。哦，1895年，你敢看吗？对不？是不是清帝国？不是，这个到1911年，哦，1911年清帝国没了，它回到满洲国，哦。
台湾是不是一直都是野蛮部落社会？不是耶，1900年的时候已经有皮鞋可以穿了，回来北洋耶。台湾台北府前街三丁目东京日进堂在卖皮鞋，各位想想看，台北市都在卖皮鞋，皮鞋会不会配皮衣，穿那个草编的衣服？野蛮部落会不会穿？不是耶，台湾那时候已经不是野蛮部落了，因为大日本帝国整个收编之后，开始有近代化的一个影响哦。然后台湾总督出生的地方，这是第19任总督安藤利吉最后一任，他是唯一是日本帝国政府派任的总督安藤利吉最后一任第19任。然后第一任总督住哪里？九州岛，华山之际、哦、然后他的大体埋在台湾的是谁？明石元二郎，明石总督。现在他的大体在哪里？在那哪里？三支、哦、北海道本州四国，九州四国本州北海道，会晓会不会背？因为被黄河、长江，然后那哪边产金矿、银矿、铁路哦，北京到哈尔滨叫做京滨公路、京滨铁路，那个没有用，你要把自己的有关系的这些把它背起来，好不好？哦 ，OK。然后还有谁？长谷川清、田健治啊，内地人认得这松山机场谁建的？告诉各位，中川建藏哦，中川建藏。总督的时候建的松山机场哦，这谁？欧多新平哦，后藤新平，他讲台湾很好管，当然就会管嘞。好骗，歹搞，安怎？惊死爱钱，爱做官哦，所以你要知爱民主爱做官哦。欧多新平，其实我们人性也是这样，不只是台湾。后藤新平，看到他认得哦，这张后藤新平哦，在1930年2月15号 ，February 就是二月哦。刚刚我们看到那个美国司法部起诉华为的那个起诉书上面是写 January， 下一个月就是二月，也就是这个月二月份哦 ，February 几号？15号。当时台湾人英文怎么写？Formosa， 看好了，不是 Taiwanese 哦，是 Formosa。什么叫 Taiwanese？ 美国军事占领之下的台湾人，台湾人包括台湾居民跟台湾当地的住民不一样。台湾当地的住民是原来就在这里，台湾居民从外面来的，哦，包括台湾移民来台湾住的外国人跟逃难来的难民，这个叫台湾居民。那本土台湾人是什么？台湾住民，不要用新住民、原住民，本土台湾人就叫台湾住民，要写好写清楚，不要写、哦、原住民、新住民。各位，新住民住久会不会变原住民？我中国人啊，我1949年逃难来到台湾，我是新住民，我住70栋啊，我也要当原住民啊，我还要跟政府哪个单位申请一级、二级古迹啊？我人也要变成原住民啊！我不是外省人，我叫原住民，可不可以？新住民变原住民啊！但是你讲台湾住民跟台湾居民来讲，分得很清楚。我本来的大底下，在万国公法底下，台湾住民就是在战争法里面，当地被占领的人民是战败者，台湾居民外面来的。他不属于台湾住民，他是什么？台湾居民，葡萄牙、美国、英国，他拿了身份证，他有一个乌克兰的小姐，有没有拿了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啊、哦，取得台湾的那个选举权，我可以参加选举，我好感动，一直流泪。各位，跳啊不跳？不聪明。你乌克兰是一个正常的国家，你放弃乌克兰，然后来这里变成
无国籍的国籍，无国籍的身份。各位什么？2006年10月4号，控告美国是当时 Roger Sherstein 代理台民政府同意去告的。到2019年4月7号，在美国高等法院询问法官 Brown 在08-5078这个案件决议那个结论里面有提到五项结论：第一个，本土台湾人无国籍；第二个，本土台湾人无国际社会承认政府；第三，本土台湾人至今仍生活在政治领域当中；第四，美国承认现在台湾还在美国的军事占领当中。第五，美国司法部要求美国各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原告。原告是谁？台湾民政府。原告诉求，而且呢，各位你要记得，后面有一句话：搁置待审。这个案件搁置待审 ，patient deny。什么叫 deny？ 条件还未完成，先黑的像无啊黑的。Reject 是啥意思？包包框框后壁门开的出去，唔好过来找我。这个 reject。Deny, patient deny， 什么叫 patient deny？ 很简单一句话，常常在大家都听得到，静待佳音，也要静待佳音 ，patient deny。所以我们就知道这整个本土台湾无国籍，那乌克兰这位小姐她取得中华民国国民身份，代不代表她取得台湾人的身份？并不代表，她变成有国籍变成什么国籍难民，变成无国籍。我听朋友讲说，好像他那个乌克兰的当地政府好像有跟他做协调，到底要不要放弃？他如果真的放弃的话，我真的觉得真的很傻，就不好。你明明你是乌克兰有国籍啊，然后你嫁给你老公也好，你老公无国籍嘛？所有台湾人有没有国籍？没有国籍。很多学生到欧洲，你看他申请台湾有没有？没办法。甚至有个蔡小姐在2015年那时候，我们有两位同心去那个瑞士日内瓦，拿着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进入欧洲总部，联合国欧洲总部进出自如。结果那个蔡小姐拿中华民国身份证跟护照没办法进去，那个都有报道，包括苹果日报，苹果日报记者还跑去美国，就那个联合国总部，他拿护照跟身份证。那个警卫把他挡在门口，他说：“我那个票我买了，可不可以退？不能退。那你们进去？不能进去。为什么不能进去？刚刚有讲，2009年10月7号，不是五项判决出来了，结论出来了。地点是什么？本土台南无国籍。所以你拿全新台配国民身份证也好，护照也好，可不可以进入联合国？没办法证明啊，你哪里来的？因为。”联合国坐在中国 China 那个位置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人坐在哪里？是不是流亡中华民国人派的？不是，因为2758号全文那一篇已经很清楚，就是蒋介石这个集团流亡在台北这个团体派的坐在联合国那个位置那个席次的人把他驱逐了，把 PRC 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坐在取代蒋介石那个位置，所以你就知道。台湾可不可以进入联合国？可不可以申请？申请十几遍呢？联合国秘书长、秘书处秘书长把他退掉，退十几次人爱有见识哦。人来几转两遍、三遍都差不多了，拒绝15次、16次，还在申请联合国、中华民国，然后改用台湾名称进入联合国，可不可以？不行啊。所以大家要知道。这个情况缘由，你看中华民国在台北有大使馆，中华民国对吗？台北库佛摩萨，这个是中华民国在大日本帝国台湾台北的外交大使馆，这是什么外劳证？让大家看，这个就是鸟居，有看到神鹅、台轮、冠、鸟木。立木吼器柱控柱，还有很多名称，贵妇馒头，
哦，这个不是吃的馒头哦，这是鸟居其中的这个部分哦。要走中川建章，松山机场，中川建章在那盖的，日月潭发电厂也是，还有第一次的议会选举也是中川建章任内的时候举办的，他是日本帝国最后一位文人总督，其他是什么武官。松山机场可不可以换地方？厝头家的厝，我住无实在，我看无习惯，松山机场甲换所在。头一个谁讲的啊？谢长廷，伊要选台北市长，发出这个证件，我听了就爱笑。松山机场可以换地方吗？可不可以换？不能换的，厝头家的土地，松山机场就在那边建好了，可不可以换地方？不能的。如果要换，要经过谁的同意？天皇跟美国总统国会的同意。所以大家知道吧？哦，改人家的石碑，这张很重要，各位你要记得，天皇的行宪诏书，哦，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看好了，蒋中正是什么职务？亮出来，行政院长。谁是老大？林森。宣战也是国民政府的林森宣战啊。行政院长可以越袍带举，在这边可不可以？无大无小，这人都落寞。美军空袭，总统府啊，像包含美国哦，所以大家看清楚哦。好，今天课程到这里，谢谢大家。